是上半程跟王怀全，我此时此刻在云南昭通，我岳父岳母家里。大家看，这个是我的岳母，也是我的妈妈。今天呢，今天晚上呢，我给我妈做一道我们山东的农村的特色的吃法，素白菜。马上开始做，妈。我等做出来，你尝尝看，好吃不？好不好？好吃，好吃，还没做好吃。葱花和蒜和蒜瓣切好的哈，我放在这个地方了。然后呢，在锅里边爆香。好，爆香完之后呢，咱放一点这个需要的辣椒面，这个是花椒面。花椒面放的，放了适量的花椒面。这是我大弟家的姑娘，大家看看，这是我大弟家的姑娘，好漂亮，可以帮我炒菜。现在时间呢，咱就好了，把这个白菜放里面，一定要啥呀？一定要这个不停的翻，快速的翻。好，翻了一个转，最后放上醋，现在。快速的炒好之后呢，下面再放上这个佐料啊。俗话说得好，无论做什么菜，无盐不香。再放点盐，再翻。这是我们山东做法嘛？山东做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醋白菜已经炒好了，马上出锅。来，你拿着这个大碗是吧，行吧？啊，打碗盛菜。菜，今天炒的醋白菜，我们山东的名吃。媳妇儿，你给你妈盛这个加一个尝尝好不好？来，你别笑了。尝尝。好吃吗？尝尝妈妈。嗯，好吃的。真不错、啊。好吃吗？好吃是吧？没有没有，看我今天炒的菜，炒的醋白菜。那个妈说好吃，就是你也尝尝呀、啊。嗯，好吃，好吃吧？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的给点个关注，加个红心，点个赞，欢迎大家下方留言。好。